现在，我可能会在那个我的脸书，我的粉丝专页上面会有一个时间，会有专门讲占星跟星座的直播这样子。我有预定，可能会有设这样子的一个时间给大家这样子，因为影片只能录大概15到20几分钟，所以并不是。并不是说非常的足够可以讲很多东西，那也不是那么容易让大家可以了解说杰地的星座跟占星啊有什么特别的地方，或者是什么可以accessing 的，就是可以接触 approaching 的地方哦。所以会有一些 advice 可以offer to you and your friends about your daily life。所以会有一个直播的一个，我希望把它布置的温馨一点，所以地点还在找，到时候会有一个直播的时间会来讲，跟大家面对面聊谈心啊，聊天啊，我们来讲个性、星座、占星跟灵魂，对，然后让从星盘你的星盘、朋友的星盘，然后对星座的了解、对占星的了解，让我们可以去进一步。去学习一个人生的规划，对，那这次的11月16号到月底的占星运势有哪些呢？那到了下半月的时候，我们的太阳从天蝎座走到了射手座，那同时呢，跟三个行星呈30度的相位，分别是金星、火星跟木星哦。那比较重要的是，它跟在金牛座的天王星呈150度啊，这个要注意这样子。那另外呢，就是已经不逆行的水星，已经顺行的水星呢，在天蝎座。那这个水星呢，它跟冥土合这个位置呢，呈60度角，然后又跟在双鱼座的海王星呈120度角，这是在水星从逆转顺的这个。的这15天内比较特别的两相位，再来呢就是金星了。金星从射手座走到了摩羯座，它同时跟在火星的，同时跟火星呈60度。这个火星也从天秤座要走到天蝎座，然后再来是跟在金牛座的天王星呈120度。那这是在金星的部分两个比较特别的相位，再来是火星。在天蝎座的火星呢，它跟在金牛座的天王星呈180度的相位哦。那另外呢，金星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相位，是它跟木星在射手座的木星呈合相。那在下半个月的时候，我们第一个先要了解到的就是太阳跟天王星呈150度。那太阳又是在射手座的位置，就是说。在下半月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些表达自我以及开创一个比较高阶段的一个比较神圣的高道德的，或者是高学士学养的，或者是有一个比较深远道理的一个阐述，以及长远目标的设定，有一个宏宽以及比较宽大的一个思维，还有一个宣扬跟布置哦。那它因为它跟天王星呈150度，所以这要注意。然后天王星又在金牛座啊，这就变成是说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呢，必须是在一个比较
实用范围内的，理性范围内的，可做可行，然后你最好是立竿见影，然后最好是有应用性质的，理性务实踏实，然后有效能的，在这个范围内的很多的议题或者是你的策划、你的计划行动，都会是有可能会被有注意推行的这个一部分哦。然后再来是水星，水星跟冥土合，那冥土合在摩羯座，然后它又跟水星在天蝎座顺行成60度角，那代表说下半月的时候，很多时刻一定要谨言慎行，很多话不是你想讲就讲出去了，然后也不去多做琢磨或者是思考的，然后你觉得你一个情绪上的一个激动或者是想法，然后或者是你有意图想要把它导向一个把大众导向另外一个风向球去那边观看的话，那如果都是没有深思熟虑、慎重思考之后所讲的这些言论呢，在下半月的时候是非常非常不恰当的，因为在水星跟冥土合成60度的这个相位呢，比较适合讲一些你有比如说你有周延的考虑过了，那你的逻辑思考的范畴内呢，你有去缜密的去酌量。然后你也有去布置说，那我这样子的一个说法跟你的一个原理，在你传达之后呢，还有你的一些巧心布置之下，这个场面的这段话是非常 OK 的。这样子的一个准备哦，会是比较适合在下半月的时候，给需要在一些公众场合有一些重要事件发表的人。对，所以切记，尤其在水星顺行的这个15天内，很多的事情会被导正，所以你要特别的小心，你讲错话，那会被人家恶意曲解，而且你又太过情绪性的言论，然后要意图将大众导向一个你想要意图他们去想那个方向去，但是在大家的检视之下是不合宜的。那这种的言论尽量就都不要。然后再来是水星又跟海王星成120度，那表示说在下半月的时候呢，我们需要一个被怜悯跟治疗的一个传达跟大众传播，就是我们需要借着群众在一起的一种凝聚的能量，然后大家彼此疗伤，然后吐露心声之后呢，可以得到一种互相安慰的救赎，进而进化进阶，使自己可以被原谅。当大家的苦楚跟不谅解的这个因素呢，在互相倾吐之后呢，大家彼此安慰之后，得到一种互助互持的能量之后，有一种被安慰的一种效果。那你慢慢被抚平之后呢，我们会需要有这样子的一个人，可以来带领这些在人生道路上，或者是在灵魂转世的这个种种阶段里面，有很多不甚理解，或者是困惑，或者是深陷其中无法自拔的人。我们需要有这样子的一个导师的人物来带领我们从当中解脱。所以在下半个月的时候一定要我们会很乐意很欢迎这样子的人，可以把大家带到从一个互相的安慰，然后解脱之后怜悯，然后到升华到可以超脱人生的一些喜怒哀乐，跳脱看透放下，然后这就是比较宗教面的了，所以会很适合，但是千万一定要是循规正道，
一定要循规正道，所以千万不要不要有太多旁枝，就是错节的那种，有点像邪门歪道那种的，就尽量不要。所以在下半月的时候呢，水星顺行的时候有这样两种状况，所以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再来是金星在射手座到摩羯座的这个区间哦，它跟火星成60度，代表说在下半个月的时候呢，如果你有心呢，想要展开一段追求，或者是你有心呢，想要去促成一个，它是一个有点 honey prompt， 有点那个甜蜜倾向的，或者是美好浪漫倾向的，或者是它是比较优雅倾向的，或者是交际场合倾向的一些活动哦，那你可以去选择去执行它，或者是去把它付诸实现。那如果说人际关系里面，那就比如说你想要认识某一位长官，或者是你想要认识某一个知名的人物，或者是你想要认识别间公司的女同事这样之类等等的，那你的意图必须要是好的。对对对对对，我现在讲了这下半月的这几个大的相位哦，它都没有是要非常冲突性的，所以你的导向是要好的，所以你的意图是好的，你在不打扰、不骚扰人家的状况，不造成对方的困扰之下呢，你展开一个优质的、美丽的、浪漫的，然后舒适优雅的交际环境的，然后或者是多才多艺的，然后或者是让人感到舒服的种种计划，都可以付诸实现。那我很明白的就是你，比如说男追女、女追男啊，就这种也是不是说大家都可以，不过你如果觉得你已经准备好了，然后对方也在等你的一个展开的行动的话呢，那你可以尝试在下半个月的时候找一个适当的时间呢，那把你的心意表达出去，很礼貌的，对，因为这是金星对火星哦，那火星又在天秤到天蝎的这个区间里面，金星在射手到摩羯这个区间里面，所以它是比较倾向于成熟性的，没有说太多的两小无猜那种，就是礼貌性的、成熟性的、智慧性的，对对对对对，所以这方面的大家可以去摸索探讨这样。那再来就是金星又跟天王星成120度，那金星跟天王星成120度呢，那就表示说会有很多的时刻呢，我们会需要有一个，如果说你是一个人的话，那你就是可能要学习如何把你在一个范围里面，然后试着从好几个范围里面找到线索，然后连结成一个意想不到的计划，类似这种的，在下半个月的时候呢，会建议大家做一个良性的，比较智慧性的跳脱，在当下的环境，然后做一个比较客观以及超然的角度去检视你身处的这个环境的这个状况，大概是这个意思。我不知道你们听不听得懂，就是不要太循规蹈矩的去一条一条线索的去摸索，不过这个也是非常好的。但是当你要这样做的时候，你势必要把很多的事情都摸得非常非常非常的清楚，你才能够把很多事情大概搞懂。但是下半个月的时候会建议大家，你试着先学会，当你一面找线索的时候，找答案的时候呢，你同时可以用一个比较超然的角度，然后比较跳脱的一个位置哦，去观察你身处身陷的这个环境的各种状况。
用一个客观的第三人的 角度去看你当下的你 正在一个什么样的环境，我们要有这样子的一个能力跟这个行动哦，会帮助你把很多事情呢做一个很好的统整跟规划，你也比较不会出差错。然后再来是火星在天蝎座跟天王星成180度的对象，那就在下半个月的时候呢，因为火星在天蝎座入宫了，就是因为天蝎座的守护星就是火星，然后又跟天王星却落在金牛座成180度，那变成是说在很多的状况里面比较讲求比较讲求务实面的，比较讲求理性科学面的，比较讲求一个比较实用科学面的，实用科学面而不是比较超然科学的，而是比较实用科学面的，会有比较建议大家做多一点的鼓励的行动，就是很多的事情啊，很多的事情或许会有情绪面啊，人情面，关系面啊，但是当你在错综复杂的一个环境当中，你可以用一个比较理性的科学的角度，然后用不要那么深陷其中的一个思维，然后去执行你要做的事情。这样讲很容易懂，但是更难的是，你有没有办法在人情世故里面，当你在人情世故里面依循着走的时候呢，同时你可以跳出来看着你当下的你和你周围的这些人的互动关系，然后去做你要做的事情，然后你又可以很顺着这个人际关系的脉络呢，把事情做一个不会太唐突的一个处理。那这个有点困难，不过可以试着学习。那它就是等于就是你原本的计划里面要做的事情，依照你的人情世故跟人际关系的脉络去做事情的当中呢，你同时又能够用一个比较理性跟务实的角度，科学的角度去想各个层面啊，因素啊，那个角度的一个思维跟一个各方的意见哦，然后同时又可以不会让它太唐突。那这个下半个月是建议大家可以朝这几个方向去选择做你这个下半月要做的事情。这就是11月16号到30号到30号这中间的这个占星的大概的那个解说，那我会再找时间，然后在我的粉丝专页上面，就是我的粉丝专页网址，对，在我的粉丝专页上面开那个谈心的直播，谈心就是星星的星啊，星星的星，跟大家聊聊心情，心情的心也可以，对，谈心或是谈心都可以，然后跟大家聊星座啊，聊运势啊，跟大家聊心情啊，分享大家的近况这样子。那I will prefer to use my native language Chinese or use the national language English. So that will be a very very funny style to express my some point of view of my astrology and some star size. So you can come to here and to my fan page and listen to my live stream if you are interested in. 所以今天的占星运势就到这边咯，那希望大家都有一个很好的心情。那最近的星象呢还算可以，但是整个我觉得应该是台湾刚好是在选举月啦，
因为我们快要选举了，所以整个情势有点紧张，所以大家会觉得好像状况出现。不过这是因为我们已经快要到1月11号了，所以很多的那个候选人都频频的寄出他们的一个重点，然后互相的就是打对垒这样子，所以会影响着会政治嘛，就会影响到政策，政府就会影响到民间机构，然后公司行号什么等等的，就会多少有点影响。那很快很快的两个月就过去了，我们投完票之后呢，就是迎接我们的2020，好不好？然后大家开心一点。在星象上面呢，并没有非常糟糕的星象。那我只能跟大家建议几个，7个，还有一个金星跟木星哦。金星跟木星在射手座呢，在下半个月的时候倡导一个永恒的，然后高道德的，或者是高度关怀的这种情感关怀的，你要说是友谊啊、友情啊、爱情啊，或者是母女亲情啊这种的，在诉求这种的，或者是给予这种的，或者是寻求这种的，会非常的乐意这样子。在下半月的时候，就是对那种比较，你也可以说是柏拉图式或者是精神性的，那或者是他比较在一个讲求一个成长性的这种爱，对，在下半月的时候很适合大家来谈这样一场恋爱哦。那不一定是真的男女的恋爱啦，就是比如说朋友之间的友谊啊，或者是兄弟姐妹之间的感情，然后或者是母女、母子、父子、父女，然后或者是同事之间的人际关系，人与人之间脉络之相连的这些情感的表达，属于比较高阶层的道德范围的，然后比较精神性的、成长性的，一种很博爱的、一种温暖的、正向积极的这种的，很适合在下半月的时候大家一起来分享这样子的一份关怀跟喜爱哦。对，那就是这个就是下半个月的，那所以很快秋天就过了，很快秋天就过了。那我们就我还没有那么快啦，那个直播谈心直播还没有那么快，所以等我准备好之后，我就会在我的粉丝专页上面开这样的直播，邀请大家来跟我一起聊天。So, we'll choose a appropriate time to share my live stream of chatting about your feelings or your emotion or your daily life and connecting with the star signs. So welcome to my fan page so you can see my live stream. Yes.好，今天的那个占星运势就到这边咯。如果你有什么样的问题呢，都欢迎你写信给我。是的，如果你觉得呢今天的这个占星的运势还不错呢，帮我按一个赞。对，那假如说你觉得我的频道还不错的话，帮我点一个订阅哦。是的是的，然后欢迎你们大家都可以来多多跟我互动啊。对啊，对，我不是一个很奔放的女生，对，所以我有时候很 shy， 我很害羞的，而且有时候我还不知道，哎，我有一些那个怎么讲，有时候会有一种不知道怎么去表达跟某一些人的互动的这种障碍哦，所以还在学习。如果你能主动呢对我示好，然后这样子的话我们的互动会快一点。对对对，希望你们喜欢我的占星影片啊。是的，那不好意思哦，原本说要取消我还是录了，所以我还是把它坚持下去。因为事情好多哦，不过我后来想想
打起精神，咖啡喝一杯，呵呵，外套一披就出门了。对对对，这就是我，这就是我那个火星在命宫的精神，这样，火星命宫的人的精神。好，那今天就到这边为止了，希望说你们都可以来，给我一些建议啊，然后欢迎你们来我的直播这样子。那今天就到这边为止，希望你们下半个月都有一个美好的。